直接抓你哦！推，妹妹抓好哦！直接推，抓好哦！妹妹好紧张哦。为什么？来，妹妹过来。啊，嘟嘟，轻锵，嘟嘟，轻锵。这个火车怎么开的有点慢？嘟嘟，轻锵。哎呦，突然加速，哎呀，吓死人！好，到站了，谢谢。好，要回头吗？妹妹说她还要再坐回程。那你的女儿等一下会送到哦。好，那我先过去等你了哦。OK。好，嘟嘟，轻锵，嘟嘟，火车又很慢哎。妹妹，你坐慢车吗？哎呦，坐高铁哦，吓死人了。好的，妹妹请下车。妹妹说还想再坐一次哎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女儿等一下就不行坐了，她只有在。好，那你要帮她转方向。好 ，ready？ 妹妹，你今天是坐慢车还是快车？高铁！哎呦，吓一跳了啦！还要再坐回程吗？还是要下车了？好，再坐回程，来吧，再坐回程。那第5次的时候就不行再坐。好，要坐快车还是慢车？还是慢车？哎，妹妹差点翻了啦！还是慢车好了，坐慢车，嘟嘟，轻锵，妹妹要抓好，这个司机都乱开车。好，到了，谢谢，拜拜，到了，跟司机说拜拜。